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做一个意大利烘蛋。虾仁加盐和黑胡椒腌制10分钟，洋葱切丁，小番茄切成2半。再来切一些蘑菇，碗中打入2个鸡蛋，加入盐和黑胡椒搅散。锅中放油，油热后倒入洋葱，洋葱炒香后倒入虾仁，虾仁翻炒至变色，加入蘑菇、小番茄，翻炒至出汁的状态。这时加入几片菠菜叶，将搅好的蛋液倒在锅中，盖上锅盖，焖煮至蛋液稍稍凝固。这时加入芝士碎，再次盖上锅盖焖煮1小会儿。待芝士融化以后，我们就可以出锅啦。